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小鱼猫。今天是2025年1月4号，和大家聊一下在中国重大安全事件发生后，为什么我们很少能够听到受害者的声音。不仅仅是中共在信息、舆论和社会层面的一个严密管控，我们看一下还有哪些其他的一些原因。当然众所周知，中共通过新闻审查、网络封锁和一些官媒的引导等手段，确保公众他们能够听不到，或者说很少能够听到受害者的声音。比如中国的新闻审查制度，在中国党领导一切，这一切肯定包括新闻机构，所以中国的新闻机构他们必须遵循党的领导、党的政策。在这种审查制度下，这些新闻媒体或者说一些媒体的从业人员，他们在报道事情的时候就会考虑到党对哪些东西比较敏感，或者说他的新闻审查的标准是什么，不然他可能忙碌了几天做出来的一个片子可能就会被毙掉，如果他不考虑一个审查制度的话。所以他们为了生存，他们也必须来配合党的政策，所以在很多情况下他们就会主动的规避掉涉及到受害者声讨的那些负面报道，所以受害者的声音就会过滤掉，就被删除掉了，就是为了避免引发更广泛的一个社会讨论，或者说激化民众的一个不满情绪。如果用现在的词来形容这种情况，就叫维稳，稳定压倒一切。那这个稳定压倒一切肯定也包括新闻审查、网络审查，甚至是个人的利益，就受害者他们的利益，所有的一切都要围绕稳定来运转。回到我们刚才谈的网络审查、新闻审查的问题，即使在网络的空间，所有的社交媒体平台，他们也是需要接受党的领导，比如抖音、微信、微博、小红书，这些科技公司他们背后都是要有红色血脉在里面参股，或者说做后台，这些企业才能够运转下来。既然后面有红色背景，那么他们必然也要遵守党的领导，遵循党这个稳定压倒一切的要求。所以在涉及重大案件的时候，一些相关的内容就会被屏蔽掉或者删除，或者说对发布这些内容的人进行处罚，比如会面临封号，甚至内容删除。我遇到的情况是，我想为一些受害者发声的时候，我在视频号或抖音上面发布的东西，它会突然的限流。我之前发一些东西都会有观看量，但是只要我发与这些主流的或者说与党的政策相违背的东西，那我的账号还是正常运转，但是我所发布的所有的内容它都没有浏览量。因此我甚至在推测，在这些大的社交媒体平台上发布的一些不符合稳定的这个政策的一些信息，它会限流。所以即使受害者发声，把一些不满的或者说一些问责的信息发到一些社交媒体上，可能都没有任何人可以看见，只有这个发布的人能够看见。但是他如果想证明是社交媒体公司、一些社交平台在限流，这个其中的技术难度就非常高，不是一个普通人可以对抗一个大的社交平台能够做到的。这就引出了第三个手段，就是限制受害者账户的流量。当然他们也会通过一些官方媒体来主导事件的叙事，告诉你到底发生了什么，用一些主流的叙事观来引导普通大众对这个灾难的认识，甚至会强调和谐社会，或者说国家稳定比个人的痛苦
或者呼声更重要。而且政府它会通过一些统一战线或者说统一策略来疏导公众的情绪。有一些刷弹幕，有一些刷评论，有一些大的公众号、大的大 V 加入到一些讨论中来，都是为了引导公众对事件的认知。当然有一些官方的媒体在明面上操作，也有一些非官方的一些爱国党，一些非官方的媒体，符合主流价值叙事的媒体在引导事件。甚至特别是在一些重大的安全事故，国家就会出一个官方的解释，并且通过大量的官媒集中报道来消解公众的情绪。比如之前荷兰暴雨地铁灌水的事件，那么多受害者遇难者，整个事情发生以后，就是一个官方在带节奏，民间虽然不满，但是一些不满的信息会很快的就从社交媒体上消失掉。所以我们在这些大的安全事故发生以后，比如交通事故，比如这些洪水淹没那么多受灾的地方，比如说建的桥塌了，修建的高速公路突然塌了，所有的这些受害者我们都听不到他们的声音。比如最近的深圳这个豪宅起火事件，从高楼上掉下来的这个女士，他们的家庭遭遇了什么，整个事件的真相又是什么，后续就再也没有报道了。这些受害者他们不想发声吗？他们不想要寻求公平公正，一个所谓的正义吗？他们也想寻求，但是这个运行机制是不会给这些人一个发声的渠道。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还有哪些控制受害者言论的方法。比如在中国社会长期都强调一个集体主义、和谐与稳定，所以中共就利用这种文化背景，通过政治和社会的一些控制措施，为了确保舆论的统一性和稳定性。当然这个舆论的统一性统一在哪呢？统一在官方的宣传口径。而且稳定在哪呢？稳定呢就是大家都不要闹事，不要给国家添麻烦。所谓的不要给国家添麻烦，就是你个人的痛苦，你个体的公平正义或者公道完全不重要，国家稳定才是最重要的。至于这一个国家稳定是为了干嘛呢？肯定也是为了继续控制人民的言论自由，为了维持其他的一些上层利益，肯定不是为了普通的底层的或者说所谓的人民。所以即使在发生重大安全事件的时候，政府都会通过各种手段来引导受害者的反应和公众的情绪，防止不满情绪升级为社会的一个动荡。因为一旦发生大规模的社会动荡，政体的这个稳定性就会受到冲击。就像之前的开封的骑行事件，也很快就变成一个限制性事件。一些大学生，一些年轻人，甚至是没有政治意图的一群大学生，他们为了表达青春或者告别青春来做了一个民间的行为或者个体的行为，最后演化成一个大众的行为，于是就变成了一个需要被管控、需要被控制的一场行为。其实也挺搞笑的，就是整个社会的运行机制，上层在运转它的，然后下层也在运转自己的。上层就通过这种高压的或者一些糖衣炮弹式的策略来管控下层。一旦底层的老百姓通过一些有规模的集会或者说有规模的反抗的时候，上层就会特别警惕。毕竟之前的一些真实的历史就发生在不久前，比如疫情期间的白纸运动，上海乌鲁木齐悼念火灾受害者的事件，所有的这一些中共都，或者说我们的这个政体，我们的这个政治运作机制就特别警惕这种现象。当这种运行机制能够在中国长期存在，也和我们的传统文化以及集体主义思想的这种强调群体利益、强调社会稳定相关。在这种文化背景下，个人往往
被要求服从集体或者说国家利益。比如我们在封建时期强调的是个体要服从宗族的这个利益，宗族的利益再大一点就变成地方的，比如同姓、同村或者说同一个镇，就要服从这一个集体利益。所谓的家丑不可外扬，把这个家丑扩大一点，就是你所有的遇到的不幸你都不能在外面去宣扬，然后要捂起来，要让大家看不见。当然在这个过程中个体的痛苦，个体遭受的不公平待遇就会被淹没。所以这种运行机制能在中国存在这么长时间，也有它底层的一些原因在，并不是中共它在做什么，它只是顺应了这一个文化的控制方式，它只是捡起了从前的那些东西，把这些东西换一个名字，换成马克思主义啊，换成为人民服务这种形式，继续在统治着这片土地上的人们。所以在重大安全事故后，受害者的声音就会被忽略掉，因为公开表达你的痛苦，或者质疑，或者要求问责，就会被视为对国家、对社会或者对集体和谐的挑战。虽然西方现代是集体或者说国家是为人民，是人民选举出来的，应该为人民、为所有公众的利益来考虑问题，但是中国是相反的，中国是个人要为集体来牺牲，为国家来牺牲，而不是国家是民众选出来的，国家要为民众负责。这两种完全相反的思想下或者文化下所遭遇到的东西就完全不同。所以在中国，个人利益和情感就会被放到集体利益和社会稳定之后，特别是在涉及政府责任的情况下，受害者就会被劝导保持沉默。那哪些人会来劝导你保持沉默呢？主要是当地的民警之后再就是社区的人会上门来劝谏，以一种安慰，以一种和你站在一起的这种角色，其实做的事情就是劝导你保持沉默，让你考虑你的家人，考虑你的小孩，考虑所有的东西，就是你的痛苦必须要为其他人的利益让步，这才是更真实的一面。比如之前武汉有一个小孩，他在学校被学校老师开车碾压，就是直接拖行后，那个小孩就不幸死亡了。小孩的母亲为了还原事情的真相，为了给小孩讨一个公道，于是就在学校门口拉横幅，甚至在社交媒体上寻求帮助。最后的结果是这个遇难小孩的母亲从高楼上跳下来了。这就是当这个母亲在社交媒体上发声的时候，来寻求帮助的时候，网民也是被控制，被要求必须去攻击他。这些网民他们也是为了寻利的、逐利的，也是为了某些利益才发表的一些言论，甚至有一些官方媒体官方的赞助在里面。最后这个母亲她忍受不了这种舆论的攻击，也忍受不了一些民警会到她的家门前去堵她，而且她在学校门前发声的时候会被民警保安驱离。这种双重打击下，她才会对这个社会绝望，然后从高楼跳下。受害小孩的母亲之前在社交媒体上曾经公开谴责过民警对她的驱离这种不作为，这种甚至是一种很过分的行为。而且在她回家以后，一些社区的人，一些不相干的不断的上门来骚扰她，让她停止发声，甚至会动员她周边的人来劝阻她不要在社交媒体上发声，需要她保持沉默。多种因素导致这个母亲最终也走上了一个悲剧的结果。这件事说实在的压在我心中
很久很久，就是那么多不幸遇难的人，那么多事故发生，那么多遇难者，他们的家人遭受了什么？他们的家人怎么才能寻求到一个正义？当然不是那种迟来的正义，有些正义迟来以后就没有任何意义了，但最终大部分的结果都是一个悲剧性的，一个没有任何结果，甚至是会给受害者带来不幸的一个结果。当我们没有遇到事故的时候，你不去想言论自由，你不去想食品安全，甚至是你不去想一些压迫性的东西，可能我们还会觉得不错。但是一旦这种悲剧发生，一些天灾人祸发生，造成大量的伤亡的时候，整个社会就像病了似的，整个社会运转起来，这种自我净化的能力就是杀掉发生的人，杀掉这个异类，这种运转方式其实仔细想想非常恐怖，因为我们无法保证我们不会成为那个受害者。最后想谈一下的就是中国的这个司法体系，就是在受害者他们想通过法律途径来解决问题的时候，可是中国的法律体系是受到政府的高度干预，就在一些重大安全事件发生后，受害者的权益也很难通过法律的手段来得到保障。特别是当一些事件涉及到国家机关、政府人员，或者说一些大企业，即使是一些高校的老师，只要和政府是在同一条线上的，都会受到这个政权的保护。而那个受害者如果想通过法律途径来维护自己的权利，维护自己的权益，就会面临非常大的一个压力。一些受害者还会遇到恐吓和威胁，直接让民警啊，或者说其他的社区的人上门，类似于威胁的方式，比如天天蹲在你家门前，比如在你家小孩上学的路上怎样堵你，不在言论上，但是行为上就是一种恐吓威胁，甚至会通过私下和解的方式让受害者保持沉默。之前杭州的一个保姆纵火案，最终也是通过私下和解的方式让受害者保持沉默。当然这件事情受害者也比较特殊，也有他自己的一个打量，也有自己的一些算盘，所以在这些共同作用的机制下，一些受害者他们就会选择压制自己的声音，而不是公开表达抗议。这种自我压制、自我压抑、自我的麻痹，不仅是外部强力的结果，其实也和个人内心的一个文化认同、对政府的敬畏以及对这个社会运行机制的一个依赖相关。一些受害者他们公开发声，可能就会带来一些负面的后果，比如如果还有小孩在学校上学，可能就会受到歧视、受到偏见、受到一些不公正的待遇，甚至是如果有家人在一些单位上面工作，也会受到影响。所以这些受害者即使他们本身是遭受了不公正的待遇，但是却无法获得社会的支持，甚至会被一些人认为不尊重国家、不尊重政府、不爱国、不爱党什么的。所以受害者就某种程度上就会默许这种压制，默许这种沉默，通过个人的隐忍、无声的反抗，为了更好的融入社会，或者说恢复一个正常的生活。所以受害者他们更多的是选择和解或者说补偿，而不是公开表达不满。这些受害者他们也知道，他们个体的声音很可能是无法改变大局，反而会让自己的家人面临更多的困扰。所以为了个人安全也好，或者说经济利益的考量也好，很多受害者最终都会选择默默的承受。最后想说的是，在一些重大安全事件发生后，我们很少能听到受害者的声音，不是因为他们不想发声，而是因为我们这个整个机制的运行，我们的文化，我们这种社会上面主流的大众的一些价值观对个人痛苦的一种忽视。而且因为信息受阻和一些舆论控制，甚至是一些恐吓呀，或者说威胁，压制了个体声音以及人们对这个社会的不满。
这样的话，表面上维持了一个社会的稳定，但是也进一步加剧了权力和公众之间的不信任，以及社会矛盾的积压。所以现在抖音上有非常多的这一种对公权力的这一种失望，对社会矛盾的这种不满，当然这样最终也会反噬到我们每一个人身上。所以可能我们每一个人能做的非常有限，除了做好自己的事情以外，可能更多的是可以给予那些遇到不幸事件的受害者更多的理解，更多的宽容，更多的善意，谨慎的评论，独立的去思考事件的本质。好吧，这个话题就和大家聊到这，我们下期再见。